Revit 提供了匹配类型属性工具，可以快速将同类别的对象呢修改为任意的组类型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通过练习来学习如何使用匹配类型属性这个工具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打开光盘当中第6章 RVT 这个目录下边的匹配练习文件这个项目文件。那么我们在光盘当中呢提供了匹配练习文件和匹配练习文件 V2013 两个版本。那么如果是 Revit 2013的用户呢，我们可以打开 V2013 这个版本。那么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切换到立面视图当中的服务站正立面视图。那么在这个项目当中呢，我们将使用匹配类型属性这个工具呢，我们替换墙和窗。那首先呢，我们选择一轴线右侧的这个墙，我们可以看到当前墙的类型呢是基本墙常规地沟墙体。同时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墙的顶部约束呢是直道标高 2F， 同时呢顶部偏移为-600。那么我们选择入口处这个墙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墙的墙类型是基本墙常规类角240毫米。那么墙的顶部约束呢是直道标高 2F， 同时顶部偏移呢设置为0。我们使用修改选项卡剪贴板面板当中的匹配类型属性这个工具，那么进入到修改匹配类型这个编辑状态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拾取匹配的目标类型。那么我们将选择入口处这个墙的墙类型呢作为匹配的目标。我们可以看到鼠标光标呢变成可以匹配的状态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选择要修改的墙体，我们单击选择一轴线右侧的墙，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按 ESC 键的退出。那么选择这面墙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当前墙体已被修改为基本墙常规类角240毫米。同时呢，我们也可以看到顶部约束呢设置为直道 2F， 并且呢顶部偏移呢已经设置为0。那么这样呢，我们又实现了使用类型匹配工具来替换墙的类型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继续使用匹配类型的工具呢，我们将3.6米标高上的窗呢替换为正负00标高的窗的类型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来选择正负00标高上的窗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当前窗的类型呢是推拉窗 C0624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窗的标高呢是设置为 1F， 底部高度呢是设置为350。我们选择3.6米标高的窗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当前窗的类型呢是单开窗 C0609。那么标高呢是 2F， 底高度呢是900。我们按 ESC 键退出。我们使用修改选项卡剪贴板面板当中的匹配类型这个工具。那么我们首先呢来拾取正负0标高上的窗作为我们匹配的目标类型。那么我们在多个面板当中呢，我们可以激活选择多个这个选项。我们框选3.6米标高上的窗，那么将这两个窗的选择之后呢，我们再单击多个面板当中的完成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所选择的窗已经被替换为正负00这个窗的形式了。我们按 ESC 键2次呢退出当前的选择，选择3.6米标高上的窗。我们可以看到窗的类型已被替换为推拉窗 C0624。但是我们注意呢， Revit 并没有修改窗的标高和底部高度这两个参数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在匹配类型的时候呢， Revit 它不会修改窗的底部高度的信息。那么我们需要注意的是，使用类型匹配这个工具呢，我们只能在同类别的图源之间进行匹配。例如我们只能在窗与窗之间进行匹配，我们不能将窗这个类型的对象呢将它匹配给门这个类别的对象。那么关闭这个项目，不保存对文件的修改，完成当前练习。